好，因为医护人员压力很大哈，的确的哈，我也这点我对陈时中很不满意。他说苏贞昌说要对部桃的医护人员哦给他特别加给，哦照顾隔离病房也给他加给，我们早就讲了，这个还需要苏贞昌跟你陈时中讲嘛？你陈时中作为部桃的长官，要直属你，早就应该想到他在第一线非常辛苦啊，那么甚至有家也回不去，哦等等，当然就应该立刻给他前线的激励奖金，本来就该给嘛，还要苏贞昌告诉你，你想些什么？然后呢，因为压力很大，所以大家都哭了啊。那卫生局呢说这个，因为他那个有疫调人员说有症状哦，不要惊慌，2采是阴的，没关系。主要他们有腹泻，又发烧，所以这就很紧张，这是有警觉啦，哦，有警觉。因为他接触嘛，他就去消毒，但有症状就要赶快报嘛。说1个人已经返回工作岗位了哈。那郑文灿证实有3个人发烧。但是第一时间就送去隔离了啊！现在发烧都很紧张哈。但是呢，这个卫生局是说发烧跟疫情无关呐，哦，跟疫情无关，那反正就发烧了嘛。他有很多原因发烧嘛，可能吃坏肚子啦，可能感冒啦，可能流感啦，都有可能的哈。不过陈时中说不能掉以轻心，我也是觉得，反正有症状都要小心，因为1采阴不表示2采3，有办法4采的。我们看一下。市政府卫生局前好几10名卫生局同仁拎着随身包包陆续回到大楼办公。原来不久前他们全被请到户外，内部开始进行大消毒，就连平时禁止出入的侧门也打开通风。提供全面消毒。为什么？没有啊，就消毒很好啊，保护我们啊，没有为什么。毕竟疫情敏感，桃园市卫生局挑在上班时间大动作消毒，所有人在大楼外待了好一阵子，不免引人侧目。尤其有疫调人员出现发烧症状，在家自主健康管理；另一人则和逃逸有较长接触史，由于采较严谨做法，匡列筛检，尽管他没有症状，还是列为居家隔离对象。至于职务工作，暂时由别人代理。对这个环境有接触，我们也框进来，所以他没有症状。那也采检2次，都阴性。那另外有一位，他有其他的疾病发烧，那我们也很谨慎，也给他采检，也采检2次，2次都阴性。疫调的期间，难免有风险。那我特别请王明彦局长要针对疫调的人力做分组分流。那昨天是我们做这个预防性的这个消毒。卫生局长王文彦特别澄清，21号是例行性的环境消毒，和2名疫调人员并没有关系。这回只是因为大楼24小时办公，没有确切的下班时间，下午又刚好完成7个里的消毒作业，才想说干脆连卫生局也一起消毒，没料到引发联想。那么桃园哈，这个 7-11 全家莱尔富宣布门市禁止内用，因为他们很多在里面可以吃，不是你们在里面吃了啊，因为好事多这个用餐区呢位置减半啊，而且维持一个安全距离哈。来，立委。这些防范的措施都必要了。那我现在要谈的是陈时中的谈话。陈时中他身为指挥官，他所有的谈话都应该非常的精准，而且是可以被遵守的，不可以模糊了。那这一次的这个风波啊，像避桃令或是这个整个这一些所谓恐慌的这个引起的源头啊，都跟这一些精准度不够有关系。我看他到现在为止讲话还是不精准，什么叫尽量避免？强烈建议，没有这种东西啊。如果你只是建议的话，那谁管谁？我觉得他不敢做决定。所以，因为他讲的很明确，这个不应该是这个样子。他就要担责。那另外一个很重要的台湾的关键就在于。我们总不能一直都这个样子啊，或是还是要搞什么封城这件事啊？疫苗那现在疫苗的问题是，美国都还没有开始打，台湾凭什么这个时候可以打？所以美国打了部分嘛，所以全国都在打，只是速度非常低嘛，很慢，所以台湾现在要给国人，就是说我很明确的告诉你，我什么时候可以打，打了以后大家就可以松一口气。他不是说3月来吗？他就说延迟了，他这一些都不确定嘛，所以500万剂出问题了，都不确定嘛。他当初也讲了，我们希望就没有谈好，乱扯啊。所以现在的问题是在这个精准度，指挥官如果没有精准度，部队不知道往哪里走，他就不相信他嘛。当时我就讲说，国民党立委应该质询陈时中，就是说3月对不对？3月什么时候来？对，多少剂？多少剂？给谁打？
哦，就果然现在看起来是有问题的嘛？这是有问题吗？当时3月我就怀疑是有问题，果然就有问题，真是要老命，好吧？现在病毒说有变异了，到底有多危险？变异成什么样子？我们看看。现在说是台湾目前发生一个院内群聚，而且呢，这些院内群聚的人呢，有一部分他们其实已经进入社区活动了。台湾进入面临新冠肺炎来，社区防疫最危险一波。毕竟按838医师发病前1天就感染给别人，等于是他可能在完全无感、无警觉自己发病情况下，跟社区或其他人接触。看护按869又到第9天才发病，不排除院内或社区中已经有无症或轻症感染。加上这回院内群聚是因为这变异病毒 D614G 传播力比原先高达4到8倍，和 L452R 加州病毒，国外就因为这样爆发疫情。什么时候才安全？除了部长陈时中说2月4号之前是关键，台大儿医院长黄立明强调，得到2月18，至少还有27天观察期，都没有本土个案，社区危机才解除。因为还有春节台商返台潮，现在社区它会有一个感染的风险或可能吗？比方说，也许有无症患者或轻症患者，不知道。对，这个就是我们担心的嘛，所以我就会希望说，桃园的附近的诊所跟医院呢，能够很方便的可以筛检。目前我国还在4大阶段中第1阶，境外移入让社区内有零星感染，因此也取消相关非必要集会。若本土感染再扩散，严重到有多例不明本土感染，就是第2阶，届时口罩没戴可能开罚，娱乐场所也得关闭，甚至若1周内出现3起社区以上群聚，1天又有10例以上的感染源不明，就几乎是国外的半封城。恐怕只有维生、医疗、公务需求的场所能开。怎么样才最严重到封城呢？当本土个案14天超过100例，又有一半找不到感染源，就会要民众不外出，也宣布停课。好不好？这个桃医说有看到了加州变异病毒了哈，这个病毒还蛮厉害的哦。专家说类似国际疫情哈。另外呢有4种变异病毒了哈，那我们是其中之一哈。那黄立明说呢，2月18号就1个月以后还没有个案，1个月之内社区危机才解除，因为怕传染哈。那桃园人也很生气，你们就说你们都不要出国。出国都要经过桃园出国，通通不要出国啊！这个要出国留下买路钱啊！然后呢，台北车站大厅现在也禁令了，禁止群聚，禁止饮食，而且呢，不借车站给你们办活动了哈。老师怎么看？我觉得都是过度了。比如说我们今年年底或者明年或者后年，当变异越来越多，但是毒性越来越低，但打疫苗打得不普及，这个就变成流感了。那我请问大家，如果将来变成流感以后，动不动就避桃令，动不动就清空，动不动就有发烧就隔离，我们累死了。这个会弹性疲乏的。我就接刚才那个俊逸讲的啦，你陈时中讲话哈，包括很多教授讲话真的要精准。比如说讲变异，我们一般老百姓听到变异会不会怕？会啊，变异就是越来越凶啊，变异就是更凶了。不会的，变异没有越来越弱。所以当你讲到变异的话，你要接着讲说变异看起来好像潜伏期短了，所以传播的速度快了。所以同一时间得病的人会多了，但是现在证据是重病率变成重病的，好像没有增加，死亡率好像也没有增加，所以大家可以放心，不要听到变异就色变，这才是重点啊！疫苗到底怎么？本来说3月开始变呢？你怎么想那个？最近他是公务延迟啊，不确定。你刚刚黑什么 COVAX 的谈判有延迟啊，完了讲呀。啊，所以呢？所以就是说就没有办法，就说那500万现在完全没有确定。对啊，他就说会有延迟啊。媒体的报道哈，他们透过香港的亚克城，去跟经过上海，然后刚刚讲了，现在结果是怎样？他们付了5000万美金的定金，我们付5000万，结果 BNT 把它因为上海抗议，他就把钱给退回来了。那怎么办？我钱退还有吗？这个是个别药厂，所以他们根据媒体的报道说，他们想要跟
上海谈说哦，我们就忽略上海的事情，或者忽略什么东西，希望提供。那买牛津的呢？现在好像最大不是买牛津的吗？就是透过 COVAX。我们跟 COVAX 的采购 ，COVAX 有2种供应模式，一种是有货你就拿，不管是哪一个品牌。可是我们当时签的是第2种约，叫指定的。可是指定的时候，当时 COVAX 就有一条，指定的你必定会延迟，因为你指定的那个不一定有货可以给你啊。现在就是在那个地方延迟了，因为可能我们要的根本就没有货啊。我们如果从 COVAX 拿得到这个辉瑞或是什么的话，那我们直接跟他们买也买得到啊。可是就是买不到，因为它都被欧美给抢完了。我们太晚了啦。对，而且因为我们要指定。我们就是不要大陆才会去签那个指定的嘛，那指定又贵，权利金是2倍，然后现在又买不到，而且人家一开始就写清楚了，你如果指定的话，必定会延迟，这个是写在 COVAX 网站上的哦。而且辉瑞它现在呢，供给的那个数量又减缓了，又降低了，又减缓。但是欧美很多的国家都已经在叫苦连天了，更何况台湾呢？我觉得我们缺乏一个直接有效的一个管道，而且也缺乏。很好的一个说服力就在国内的这个部分，他没有把这个疫苗的决策过程透明公开的取信于外界。第二个呢，所有的整个的程序啊，接下来你如果说在3月你没有办法得到的话，那到底我们什么时候才能够拿得到疫苗？然后施打的顺序是如何？我们现在看到都是空的啊，都是0啊。所以对于陈时中来讲，我觉得他的挑战真的还非常非常的大哎，而且陈时中特别是在周边的国家都开始施打了之后，他跟 COVAX 他说哈，我们要指定的那个品牌哈还没有办法确定，然后他说我们要额外再去买另外一家买500万剂，然后讲了一句话说不知道他们是不是生产线出现了问题，所以现在还没有办法签约。你怎么会不知道呢？然后你这样子回应，所以这个就很瞎嘛，你就直接说他们是生产线，可是他们又不敢这样说，代表他其实我觉得全部都是在糊弄我们的。因为疫苗是现阶段大家最期待、最需要的了。好，当然不出国的在台湾也许比较有很多可能要出国的呢，就希望能够打疫苗比较安全嘛哈。当然，那你到底什么时候？这是你最重要的工作呢？你这个关口守好，在第一个阶段守好，现在就内部的问题嘛。那疫苗大家都在期待啊，一直问你，一直说3月，都到3月。那现在3月，他有回答一句话，他说被厂商卡住了。这个样的回答也不能满足大家的要。那个是你无能才会被厂商，你怎么会被厂商卡住呢？不说签约了吗？他那时候当时我就说嘛，有没有签约，有没有付定金哦，等等这都要讲。什么定金还被退回，定金要处罚他，不是定金，商业往来不是说我给你5000万美金定金退回就收回来，要加倍偿还才对啊。据了解哈，我跟各位报告，据了解，当时林权的东洋。说3000万剂，卫福部只愿意说我给你买200万剂，因为当时的媒体报道就有民进党另外一位委员无信立委介入，就是那个亚克森，所以我说我之前很久以前我就在这节目讲过2次，但你为什么人家东洋说我愿意给你3000万剂，我不要，价钱也告诉你31块美金，我也不要，因为。有人摆不平，我跟各位报告，有人摆不平。这个摆不平的这些立委就是国贼，国之贼也，应该抓起来枪毙才。